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今天是常年期第26主日，我特别能感到天主说话的实在性，它都是针对我们的生活提出一些具体的指导。要不圣咏上说，上主，你的话是我脚步前的明灯，是我路途上的亮光。他带领着我们怎么走。今天我愿意给大家分享两方面，一方面是对别人要宽宏，另一方面对自己要严格。然后再讲到第二方面，对自己，我再从三点给大家解释。对别人要宽宏，今天的读经一讲到梅瑟选了70个人，有几个被派遣，他们领受了圣神，说先知话，教导别人。可是有一些没有派遣，他们在帐幕里也充满了圣神，说起先知话来，马上就有人来报告，说梅瑟，快禁止他们，谁让他们这样讲了。梅瑟说，但愿所有的人都做先知才好。福音也是差不多一样的，有一天若望对耶稣说，老师，你看有一个人以你的名字驱魔，魔鬼也怕他，我们就不让他干。为什么？他跟我们不是一伙儿的，怎么他另立一摊儿，也在驱魔，也在治病？耶稣说，算了吧，不要阻止他，不反对我们就是赞成我们，就是跟我们一起的。透过这一点，我想到的是什么？有时我们人划分很多的界限，我们是天主教的，这边是基督教的，这边是佛教的，这边是道教回教。其实在天主那里，很多的时候没有这些界限，天主看每一个人都是他的孩子，天主行动不只是在教会内，在教会以外，他仍然行动，他仍然帮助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看到教会外的一些人，我们说，你们这样怎么能得救？不认识天主，不认识神，你们再好也没用。或者说，你快加入我们的教吧，你们的教救不了你们。有时我们这种先入为主的观念，好像来自以前教会的教导。以前教会有一种唯我独尊的观念，就我们对，别的都是不对的。可是在范二以后，也就是教会梵蒂冈第二次大公会议改革后，教会的观点变得更宽广，也可以说更真实了。天主的神在水面上运行，水面是当时的世界，天主的神，天主自己在整个世界运作，没有什么界限。天主同样在外教人身上工作，那些主教们说，那些不是因着自己的过失，从来不认识福音，不认识耶稣，不认识天主的人，他们按照良心度一个正直的生活，他们就能得救。要不说更真实了，天主其实一造人，他都跟人说话，他的话刻在人的本性上，最基本的善恶每个人都知道，该孝敬父母，尊敬父母，不要偷别人的东西，不要伤害别人，谁都知道。一个有信仰没信仰的，
小孩从一懂事儿先懂这些。为什么？天主在每个人心里给人说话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要超越我们这种观点，我们就觉得啊，就我们对，就我们好。不，甚至有时很多教外的人，他们的生活比我们还好，要不我们一定没有什么可骄傲的。我们对人相反，尽量的把那些界限去掉，不要带着一些标准去审判别人。啊，天主愿意每个人得救，他可以自由地进到每个人心里，所有的真善美都是从天主来的。所有的真善美，不论你是什么民族、哪个国家、哪个宗教，这些不重要。所有的我们的好，都是天主在我们内感动我们、帮助我们，我们才完成的。所以在这里我想讲的第一点，那就是首先像天主一样，我们大家都是他的孩子，我们彼此不要划太多的界限，你跟我不一样啊，我比你怎么样。不啊，求同存异，我们大家都是天主的孩子，我们共同为了真善美。你看教宗很多次写信，他不只是写给教会的人，写给有信仰没有信仰的人，所有的善心人士，只要我们愿意做一个好人，愿意帮助别人，这样好。教宗说，我给你们讲话，让我们一起做，不论我们是哪个宗教，不论有没有信仰，没关系，让我们一起按照这个精神去做，其实我们就是在走向天主。这是第一点。另一方面，我们对别人宽宏接纳，不排斥，对自己呢一定要严格的要求，因为我们是耶稣的门徒。看在这儿，耶稣说了一句话，说谁如果不小心让你的弟兄犯罪，你就别活着了，拿一块驴拉的磨石套在他的脖子上投到海里，对你更好。所以你要特别小心你的说话，你的做事对别人有帮助还是对别人有危害。如果对别人造成危害，那你活着没有多大意思。这是耶稣说的，我们要注意我们的言行。耶稣教他的门徒一举一动要像他的门徒。随后耶稣说，倘若你的一只手使你跌倒，砍掉它；你的一只脚让你跌倒，砍掉它；你的一只眼睛让你犯罪，剜出它来。你这样残疾进入永生，比什么都全着下地狱为你更好。什么是手？什么是脚？什么是眼睛？在这儿，今天特别从这三方面，我跟大家做一个实际的反省。手是什么？手我们都有，手的作用是什么？我们用手来工作，用手来赚钱。有时我们形容这个手像耙子一样，一分钟也不闲着，在楼前好多的罪都是从贪婪来的。我跟谁最近有矛盾？为什么？我们两个原来打伙计，后来分家了，结果我们弄得成仇人了。一个家庭不和睦，分家分得不公，他多我少，我生老人的气，我生我兄弟的气。我就不一一举例子了，多少的罪是因为贪心来的。这是今天世界的一个毒瘤。我们以为钱越来越多，
我们就越来越幸福。错了，真正的人的快乐不是建立在钱上，建立在帮助别人上。当我们越帮助别人，发现别人因着我的手他好了，我的心就很快乐，比自己上一天班挣了钱还高兴。昨天晚上我在网上看到百度上一个新闻，老俩真的是不年轻了，90岁了，理发，义务理发，理了29年，也就是一退休60岁61岁就开始理发，到现在还是理发，每天早上8点坐公交，到今天到哪儿，明天到哪儿，就在大街里理发，小区里边出不来的他们到门上去理发，老俩都是理发师。你不能歇歇吗？哎，歇着没意思，这样帮帮别人，到我们这儿理的都是老人啊，他们也挺高兴，我们就高兴。这么老俩30年了，4万多个人在那里理发，做一次善事容易，不容易的是一直做下去。他们说只要我们能动，老太太坐着轮椅啊，老头推过来，走路不方便，但是站到这儿理发转来转去，这个还可以。只要我们能动，我们要一直做到死，做到不能动了。快乐不建立在钱上。然后圣经上前两天有一句殉道篇上说，天主，我向你求两件事，你一定要答应我。一件事是让虚伪和欺诈远离我，让我做一个诚实的人。另一件事是不要让我太穷，穷了我好偷，也不要让我太富，富了我瞧不起别人来，让我有吃有喝够用了就行了。真正的智慧，教友们，弟兄姐妹们，我们是基督徒，不是拥有多少，耶稣没有多少，他来救我们就是想把我们从这个钱眼里边拉出来。要不圣经的精神一直要求奉献1/10，我们感恩，一切都是天主给的。好，我每个月的收入拿出一部分来，我奉献，帮助穷人，帮助慈善事业，帮助别的，好，这就好了。我不缺那1/10，等于我少挣了1000块，我拿出来了100，我挣了900，这100用来去帮助别人。对你们来说，有很多人觉得不可思议，一年上一次弥撒就觉得很心疼，哎呀，又拿100块钱，吃饭、交往、做别的，多少无所谓，好像是应该的。但是我们帮助别人没有这个习惯，当你没有这个习惯，你的孩子也不会有这个习惯，总是为自己活，总觉得太少。所以耶稣说，你的手让你跌倒，砍下它来，意思是什么？你的心要从财富当中出来，你就快乐了。你的脚让你跌倒，脚是什么？我们去哪儿都是脚，走到哪儿我们去哪儿，脚代表着一种自由。耶稣说，你们要跟随我，我们跟耶稣背道而驰，我们说不定到哪儿，说不定做什么，不管耶稣的话，这个是脚。眼呢？如果你的眼让你犯罪，眼睛是用来看东西的，好的是好的，坏的是坏的。可是很多的时候，我们把好的看成坏的，把坏的看成好的。要不今天弥撒一开始，我就邀请大家，我们悔改，我们想一想我们的生活哪些方面不符合天主的要求。天主要求什么了？天主十诫、圣经。我想想我的生活直到现在哪一点儿特别让天主不喜欢，那就是你的脚的问题，砍下它来，是时候该改变了。